操！选了。沉默林地，这边有一个。 这边有一个，这两个可以。左边，一直往左走，这也没个传送了，只能自己跑。错了。 左边，烦死了！伤害没多高，叨的，先下去把那个特别远的捡了。 哪有敌人？
28，就剩最后一个了。过去就到了，这可以过去。上去了，到这个地方来。先到这个地方来。来吧。哎呦！没意义，这个开关。风之山谷还差最后一个在这儿，这么远，我的天！哎，这只能跑过去。可以从这儿传到那儿。哀声小径还差1%，是什么情况？啊，就这个，传到那儿去。传到这儿，从这儿上去还更近一些。OK， 回树林那边去。按错了。地图太满。OK， 回来。这个要是不能憋起来，这肯定是死。下边把这个讲了，一路往下走，走这边直接带回去，走。
山谷满了，原路返回。小径。哦，我欲乘风归去，又恐琼楼玉，高处无声寒。不要骚扰我。哎，走错了，应该去右边。哪有灯？这附近肯定有灯，找找。这儿没有。啊，这儿有灯。到了。完了。3段跳，哀伤小径版了。风之山谷，迷雾森林，荒芜废墟，穿过去，回到传送点，原路返回，去传送点。去的是，应该就这一小个，对吧？没别的。啊，这已经不需要重力了，全都搞定了，不要。哇，好有意思啊，可以重新进来，这个太好玩了。就这个，完了。
到月亮石窟去。让你再嚣张。在哪儿点灯了？没看到有灯啊。哦，在这儿。搞定。96，还差这个。让你再嚣张。哇，这个要怎么过去啊？啊，这能过去，我想起来了。哈哈，这给删地图。97。100%。啊，99。啊，这个也算啊。好吧，那就这么过去呗，都不算近，感觉。其实这样会更近一些。都不近，来吧。不错。
先去左边，这边没有，先去左边。下走就是新的了。这我就没来过。啊！这里的音乐特别像恶魔城，恶魔城月下夜想曲里，应该是钟楼还是哪里的？那个音乐很像。哎，推不过去了。 石窟满了，黑根是满的，那就只剩下空洞树林了，是不是啊？只剩空洞树林了。OK， 到这儿去。 传送到空洞树林这里，然后咱们走一圈就好了。OK， 啊。 走，这还给站了一下吗？不能，场景是假的。去空洞树林。
好远。点灯在哪里点？找找，附近哪里有灯？这里没有灯啊！哦，靠，那里有一个灯。 什么鬼？余孽！94，就差这个了吧？还差这个，过去就完事儿了，就通关了，真正的通关哦。 错了。过了。哦，这个得靠植入才上得去，要不然我上不去。 复活了吗？没复活。哎，好烦。现在才黄花菜都凉了，真是脏，真是过不去。啊，点灯不在这儿。在哪里点灯？一定是这附近有一个灯。 找找，哎呦，这，这地方我没来过，怎么出这么个场景？ 过不去，需要在这点一盏灯才可以。找找附近有没有灯啊？真的没找到。哎呀呀！这里边。 跑这边了。没有，肯定不在这儿。
下一个场景去。非常困惑。哦，这里不是点灯靠，是这个。这就可以了。玩了。哎，稳了，是不是100%？是不是全部100%？通关了，死亡210次，哎呀，笨的一批。现在应该去哪儿通关来着？在这儿吧？是在枯枝山，绝之山，枯枝山，绝之山通关。OK， 那我现在需要随便走一个地方，到这儿还是到这儿吧？这儿简单一些，平着走快。绝之山。